迎收看好评的那么可以干正。今天我们来继续看马桶人多重宇宙。上一集我看到泰坦音响人的和泰坦监控人一起对抗博士马桶人和 IT 小丑马桶人啊。这场战斗呢打到不分上下，你死我活。不过最终呢还是泰坦们的获得胜利了，小丑被解决掉了，而博士呢就逃走了。那博士到底去了哪里呢？今天我们来继续看吧。上一集有观众告诉我，马桶人多重宇宙呢未来可能会没有恐怖元素啊。他们说因为增加了恐怖元素呢，所以那个点阅率呢降低了。我这里看一看呢，的确啦有几部呢的确那个观看次数呢变低了。如果以后真的没有恐怖元素的话就真的太可惜了。因为我个人呢还蛮喜欢恐怖元素的，不知道各位你们喜不喜欢增加恐怖元素没有呢？留言区告诉我吧。OK， 那么今天呢我们来看第20集，这一集呢竟然有6分钟好的，我们就慢慢的看吧。OK， 那么我们就废话不多说，我们来一起看吧。Let's go。请求帮助 TSM 看明。TSM 应该是泰坦音响人啊，等下应该会来吧。他们在这个大钟那里放炸弹的，你们看，很多炸弹。对啦，这个泰坦音响人来了。他为什么放那个炸弹放在那个闹钟里面啊？大闹钟是他们的总部吗？暂停时间。这个暂停时间呢，每次我都会想起那个丢那个JoJo啊，可能丢。等等，这马桶会动。它颈上刚刚有一个那个手表啊，一个闹钟啊，可以防止暂停时间。什么炸弹一击而已泰坦音响直接倒地，太强了吧！新的 boss， 我可以合体分开。新敌人2打1，但泰坦音响人又有新武器，这个是斧头，好多武器差一点点就解决了。真面目。好熟悉好像哪里看过开始爆炸。女店长人，好久没看他出场了。赞我还很喜欢这个角色。好刺激他动作场面。竹子。加速！后面他在后面马桶人，是陷阱啊！那个，你 ，Oh my god！ 这个大那个失踪人，他该不会是用完他的生命来阻止这个？停止时间吧 ！My God， 又有牺牲的。这个声音，泰坦店专人，该不会复活了吧 ？Let's go， 回来了。好像不是好巨大！新版本 ！Oh my god！ 这个马桶人真傻眼了。还可以开嘴巴！
这个超像反派，这个泰坦电钻人吧？哇，超像反派的，怎样变成惊悚片了哦？哇，你看，超大的，赞哦！我打他是小朋友。以前我记得他很矮的，现在他变超大了。哦，博士，这个假的吧？啊，真的，看这个还是真的，真的即使真的是和普通的马桶人的高度是差不多一样而已啊。怎么回事？哦，这里应该是马桶的基地。我的出手！哎，这个场景呢，很像那个原作的那个实验室里面那个场景啊，超像的。不过这个环境看起来比较正常点啊。那个原作的是超恐怖的，看到。哎，难道又有新的什么神秘人吗？ You won't get tired of losing, old man. 哦 Silence. 新 boss。 But you could at least try to last longer, instead of counting on your old tricks. Keep their titans busy with your horror toilets, or whatever you call them. Soon there will be no place for them to retreat or upgrade. Clocks will fall. 这才是幕后的 boss 吧？哇，这个是全新的 boss 哦！哇，看起来应该是蛮高贵的女王啊。看她的肤色不像人类哎，可能是某种恶魔吧。我还以为博士呢是最大的 boss 哎，没有想到他只是一个小 boss 啊。可能博士也是个跑腿而已啦。未来可能有更多的人形的 boss 吧。这一集的动作场面还不错看哦，尤其是这个女电钻人，哇，感觉上很像在拍电影的那个 Mission Impossible。然后电钻人呢又回来了，不过这新造型呢很像一个牛魔王哦，有牛的脚，超像的，变得我觉得蛮帅的，而且他体型呢变超大了、超高的，还有他变得超惊悚的，感觉上蛮恐怖的。不过这个场景呢，感觉上好像那个一个动漫啊，叫做《新世纪福音战士》啊，有点像哎，该不会是致敬他吧？啊，这有可能哦。最后呢，这个时钟人呢，感觉上好像是牺牲了生命啊，就是为了暂停那一瞬间的那个时间，或者是说他只是用完了能量而已了。我们就期待他下一集会不会再出现吧。还有一开始呢，你看他一开始就有这个大音响了，可能这个画面呢是致敬那个原作的大音响了。哎，我们再一次的按 F respect 吧。OK， 那么这一集呢就到此结束吧。我觉得这一集其实还蛮不错看的，大家觉得如何呢？留言区告诉我吧。OK， 那么我们就拜拜。